师、同学，大家早安，现在应该是早上。好，那这是因为我今天请公假，然后这是我预录 PBL 我报告部分的影片。好，然后现在我要开头做 introduction 的部分。首先我们今天要报告的是 PBL 有关心肺的部分。那这组是我们的主流，我是杨明婷，然后分别有伊田、杰修、伟安、宝芳、印彤跟嘉宇。好，那今天我们报告的 outline 有哪些呢？首先我们会先去对我们这次 case 的那个 chart 再去做一次 review。然后之后我们会从这个 review 当中，我们提出了，我们当中我们觉得哪些不太懂，我们提出我们的 learning issue 的部分。然后我们 learning issue 我们可以分成是 background 跟 foreground 的部分去探讨。然后尤其是我们 foreground 的部分，我们会再加上整理成我们的 learning objective。好，然后接下来呢，我们会在大家用 paper 的方式带大家去做 systematic review。然后当中我们会提到什么？我们会提到说，心脏附件它的核心价值是核心概念是什么？然后针对这个李警官，我们要帮他怎么定义他的 protocol。然后之后呢，我们会提出，我们会再补充说，那是不是除了我们原本就知道 cardio rehabilitation 的那些训练方法之外，还有哪些呢？我们又去找论文，我们所以补充了说 non-traditional exercise training， 我们这边提出了 yoga 跟太极的部分，然后那边会有印彤跟伊田来去做介绍，然后最后是我们 conclusion 的部分。好，那今天我们要回来看我们的 chart review 啊，那我们到底要看哪些东西哦？其实基本上 backseat data 这边是我们整理出来说，我们在看病例的时候有哪些是一定很重要要注意的？首先 ，backseat data 你要先确定说，他的年龄啊，他的名字跟他的性别。为什么呢？因为你要了解到说，你治疗的对象是对的，这很重要。对，然后尤其是这边我看到还有后面的 occupation 的部分。那为什么 occupation 重要呢？像我们今天这个 case 啊，我们的个案他是一名警官。那如果说今天是一名警官，跟他可能是一名就是他已经退休的公务人员，那我们要帮他定 protocol， 他所需要的工作心肺能力的 level 其实就不一样，那这样就会影响到我们要去怎么帮他定义他的 protocol， 然后跟病人的期待都会有关系，所以 occupation 也是我们需要去注意的。然后接下来就是他的以前的病史啊，然后家族有没有心血管疾病，然后他这次来的 CC 是什么，然后他有没有用药，因为用药会影响到我们帮他做 exercise training 时候的效果。然后最后要去看他的 lab examination， 就是他抽血检查的部分。好，那我们现在很快速来go through一次，我们刚才提过说我们看的要点，那我们现在从这个 chart 上我们有哪些需要注意？好，首先呢就是他的 backseat data， 然后可以看到他是一名警官嘛，然后他现在每天抽烟其实有30年了。然后呢，他的个性很急个性的部分等一下会提到。然后尤其是父亲也患有心血管，就是刚才提到 family history 的部分。好，那接下来什么呢？他之前做过了 LAD、PCIO， 然后这是他最近一次抽血检查的结果，所以 PT 要等抽血检查的结果。然后这次他来的，为什么会来呢？因为他在2010年12月12号早上感觉到胸闷不舒服，然后无法缓解的情况下被人送到急诊，这是他这次为什么来的主要原因。好，那他那天做了 vital sign test， 然后还有 ECG， 然后从 ECG 当中他看到了 segment depression， 然后没有那个就是 Q 或 ST segment elevation， 那这部分的话，我们会在悲观那里再去做讨论。然后他抽血检查结果也是这些，我们会在悲观那里再讲。然后他的左心房射出率，左心室射出率比较低。然后接下来是他那天就做了 KBG， 因为他做完 KBG， 所以才找我们，所以那我们这次 KBG 就是我们那个要探讨的一个重点。好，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刚才很快的 go through 一次我们的 chart 之后，接下来就是我们的 learning issue 的部分。那 learning issue 我们探讨我们的 background knowledge。我们background knowledge 我们提出了哪些？我们认为说，我们在读这个病有什么哪些可能不太懂？那就是有 metabolic risk factor， 然后心导管啊、抽血、ECG， 它这些检查结果所代表的意义，然后还有 case 当中它所使用的药物，然后它会不会有一些 side effect 啊？然后尤其是最后一点重要，我们要怎么针对 CABG 的病人帮他做心脏复健的 protocol？ 然后所以呢，我们经过这是我们讨论之后，然后现在我们想要特别挑3个东西，我们再出来就是跟大家介绍。然后就分别就是画局限的部分，就是橘色字的部分，就是 metabolic 的 risk factor， 然后心导管所代表的意义，还有我们抽血检查所代表的意义好，那首先是 metabolic syndrome 的 risk factor， 然后这部分是由维安来去做编辑的。那 factor 我们这边可以把它归类成can be control 跟不能控制的部分。那 can be control 的有哪些呢？它可能是它的胆固醇比较高啊，三酸甘油酯，然后它是有高血压、糖尿病。然后他体重是不是过重了？然后他有没有抽烟啊？然后他运动量够不够？然后他是不是饮食正常？然后他有没有压力呢？这些都是我们被归类在可以控制的因素范围当中。那不能控制有哪些？就像是年龄啊、性别、
跟他的 family history 的部分。那我们刚才，我们看到这像提到啊，他是一名警察，然后他的个性急功近利，他可能有压力啊，然后他父母亲又患有心血管疾病，这是 family history 的部分。然后他最近抽血检查的结果，那这是我刚才归类在说，can be control， 可能我们要看他的什么呢？我们要看他的胆固醇，然后三酸甘油酯，然后空腹血糖，看他有没有那个 DM 的部分。好，那就是红字的部分，我们经过比对之后发现，其实李警官他这部分重蛮多，还有高血脂蛋白啊，然后三酸甘油酯偏高，然后高血压，然后因为他的 prediabetes， 他空腹血糖肝，回去看这边的话是123在这边，123在这边哦，所以其实啊，他就是被归在 prediabetes 的部分。那他有 smoking 啊，然后他因为当警官，所以他压力可能也会偏大。好，然后接下来就是不能控制的哪些，就是他的年龄啊，他58岁了嘛，然后他又是男性，然后他的 family history， 他爸也有心血管的疾病。那接下来我们要很快 go through 是心导管检查。心导管是什么呢？因为我们心导管就是我们要插管子进去我们的 coronary artery， 看它有没有 stenosis 的现象发生。那我们会怎么做呢？我们会从我们的 femoral artery 或是从我们的 radial artery 部分，我做一个 cut， 然后再把我们的导管塞进去，然后从导管接近我们的那个 coronary artery 的部分。第二点，然后之后在那个导管当中，我们会去做显影剂，然后从显影剂的放射那个结果来看，我们看说，coronary artery 中间是不是有出现 stenosis 的现象？好，那除了心导管可以拿来做检查，其实心导管可以拿来做手术。它这边手术的话，就是第一个我们可以看到有 PDCI， 就是我们的气球扩张术，然后或者是 PDCI with stents 里面放支架，然后还有第三个就是我们今天探讨的重点 carriage 的部分。那其实 carriage 呢，我们因为它是用动脉去补充、去代偿它的那个已经阻塞的冠状动脉，那它这边我们会用的哪些动静脉？分别我们会用大隐静脉跟内乳动脉，然后后面是它补充说，它经过统计之后，它再发生阻塞的比例有哪些？然后下面就是 PTCI 主要的示意图，好，可以看到哦，这边用气球扩张术，我们就把一个支架，然后放气球进去，然后用扩张再把气球抽出来，然后把那个血管撑开，然后让它血可以去恢复畅通。那接下来是 with stent 的话。如果说，我们今天也这样放气球，然后放支架进去，我们首先是放气球，然后把气球撑开，把支架撑开，然后之后再把气球抽出来，让支架撑在那边去维持在，让它血管不要保持在一个畅通的状况下。然后要记得哦，因为我们的那个 stent 它本身是属于一个外来物啊，那外来物它本身就有一个风险，所以它有时候也会涂药去避免因为 with stent 所造成的 infection。好，那接下来就我们赶快去分析抽血结果的部分。那抽血结果，它显示说它 CK plus CKMB， 然后2000厘米，然后1/12，这什么意思？不知道。然后 troponin I 它是2.2，然后我们就很好奇，我们就去查 CKMB 跟 troponin I 到底，就是它代表的意义是什么？为什么在这边心导管会被分别拿出来讨论？为什么抽血结果要特别显示这个？然后去查之后可以发现，其实这两个是拿来检测有没有急性心肌梗塞。那现在就分别来介绍。那首先就是 CKMB 的部分，其实 CKMB 我们这边我们先看第二点哈。就第二点，我们可以看到 CK 其实 CK 什么 ？CK 是我们肌酐酸镁，那 CKMB 就是 CK 的同工酶一种。同工酶也就是我们它就是那个功能类似的化学酶吼。然后 CK 它主要分布有 CKMB， 然后在心肌，然后 BB 在大脑 ，M 在骨骼肌，然后后面就是给大家做补充。因为 CKMB 它对心肌有比较高的特异性，所以当今我们心肌缺氧受损的时候 ，CKMB 的浓度就会增加。然后它正常值应该小于5吼。然后急性心肌梗塞。因为 troponin I 它是属于因为心肌的结构 troponin 它分成 ICG 嘛，那 troponin 它所以本身它就是一个心肌的结构，所以在心肌受损之后 troponin 会被释放到血液当中，因此它对心肌的受损特异性是高的，所以我们 troponin I 我们在判断急性的那个 AMI 的时候，会拿来当做一个判断的标准。那不同于 CKMB， 它哪里就是它不同于哪里？CKMB 就是它在受伤之后，其实它在12个小时之内它就会达到高峰，然后最后就逐渐下降。可是 troponin I 它上升的时候，它其实它的打透时间是比较长的，所以可以让我们去比较好做判断的部分。然后它正常值应该小于0.4，所以我们现在再回来看的话，CKMB 它应该小于5，然后 troponin I 应该小于0.4。可以看到啊，这边 CKMB 已经到了12，然后 troponin 到了2.2，就知道说，其实它应该是真的发生了缺氧跟那个心肌受损的部分，所以这导致它为什么要被送来急诊，然后胸闷不舒服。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从那边我们归类出，那我们的 learning objective 是什么？来，就是我们的我们要去了解说 PCI 跟 CABG 手术的比较什么呢？它术后的效果跟我们帮它做心脏复健之后的 prognosis， 然后最后我们要去针对此
CABG 的病人开设 exercise testing 的 protocol。